醉翁亭向西400米，来到了同乐园，这里面要买票。同乐园字，醉翁亭记的最能同其乐，里面不是很大，一会儿就逛完了。首先是六一居，欧阳修居住过的地方。欧阳修字号六一居士。然后来到了碑囊，碑囊里面展示的全是醉翁亭记，历朝历代文人墨客写的版本。比较著名的有苏棠卿、苏轼、董其昌、赵孟頫、祝枝山、文征明等等。然后来到了欧阳修纪念馆，这块牌子是郭沫若写的，正中间是欧阳修雕像。咱们一起来了解一下欧阳修的生平。宋景德四年，欧阳修的父亲欧阳观在担任绵州军事推官期间，老来得子，56岁生下了欧阳修。3岁的时候父亲就去世了，母亲带着欧阳修前往随州投奔叔叔欧阳业。欧阳业为人正直廉洁，对欧阳修的一生影响很大。欧阳修在17岁开始参加其坎坷的科举之路，最终在24岁时进士及第，出任西京留守推官。4年任期，回京后担任馆阁校刊。景佑3年，受到范仲淹讽刺宰相一案牵连，欧阳修被贬为夷陵县令。但是此事件让欧阳修名声大振，在随后的8年里，多次召回又多次外任。庆历5年，由范仲淹主导，欧阳修参与的革新庆历新政宣告失败，相关人员相继罢官外放，欧阳修被贬为滁州知州，后又移至扬州、颍州、应天府。皇佑4年，欧阳修的母亲去世，而离职服丧。此时欧阳修已经在外辗转12年，人中看他已经头发花白，决定让他留京任职。至平2年，欧阳修又卷入仆役之争，虽然这次没有受到处罚，但是让欧阳修领悟到刚正之人不宜做官，接连上表求退，神宗没有批准，又先后担任了亳州、青州、蔡州知州。在这期间，欧阳修连续上表请辞，最终在熙宁4年成功退休，归居颍州，此时已经64岁，仅仅退休1年就去世了，安葬于开封府新郑县。此后朝廷多次加赠官爵，人们都知道欧阳修是大文豪，写了很多流芳百世的作品，被誉为唐宋八大家、千古文章四大家。其实在其他方面也有很高的成就，在教育方面，欧阳修在科举考试中选拔了大量人才，这些人都成为了文坛和政坛的杰出人物，比如苏轼、苏辙、曾巩都是由他选拔的。他的教育理念和选拔人才的标准对后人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在政治方面，欧阳修历仕3朝，积极参与政治事务，推动了一系列的改革，对北宋的政治和社会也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最后就是史学方面，欧阳修主修《新唐书》《新五代史》，这两部史书在24史中都占有重要地位。最后，纪念馆外面还有个水池，池边有一座官铺楼，对面还有许多摩崖石刻。同乐园逛完了，现在去第三个部分，琅琊寺。现在来到了深秀湖，深秀二字源自醉翁亭记，望之蔚然而深秀者，琅琊也。终于走到了琅琊山第三大景点琅琊寺。琅琊寺依山就势，坐北朝南，建在半山腰上。进寺之前路过净手泉，拜佛之前要在这先洗手。琅琊寺始建于唐代大历6年，由当时的滁州刺史李幼卿与僧人法称所建。唐代宗赐名宝应寺，宋太宗赐名开化禅寺，因山名琅琊，被后人称为琅琊寺。先右拐去一下无娘殿，路上要通过这个三天门。三天门建于明代万历27年。这座无娘殿又叫玉皇阁，里面供奉的是玉皇大帝，两侧是太白金星、托塔天王。无娘殿始建于后周显德年间，现存的是明代早期重建。为什么叫无娘殿呢？因为整个建筑全部用砖石砌成，没有一根木梁，也没有飞檐斗拱，采用的拱券结构在中国古建筑中比较罕见，被誉为江北诸殿之冠。继续往上爬呀，上面是天王殿了。天王殿两侧是4大天王，中间供奉的是弥勒佛。弥勒佛是明代所造，采用的是历史悠久的干漆加铸工艺。弥勒佛的背后是韦陀菩萨。再往里就来到了琅琊寺的正殿大雄宝殿，现存建筑是民国5年所建。殿内供奉的是释迦牟尼佛，佛祖的两侧供奉着18罗汉。现在寺内在维修，有很多地方参观不了。琅琊寺有两个门，从正门爬上来，然后从这个侧门出来，继续往上爬，登顶就是南天门了。这是全程最陡的一段。
终于到了南天门的牌楼，这段陡但是不长。南天门位于狼牙山主峰，海拔310，这里是俯瞰滁州城的绝佳位置。这里面还有一间道观碧霞宫，里面供奉的是道教重要的女神碧霞元君，也就是泰山娘娘。这是一块民国碑记，上面的字被人为破坏了。终于到顶了，上面写着复兴岗，还有南天门。山顶有两座建筑，高的这是琅琊阁，西晋末年琅琊王司马睿的首席谋臣王导在此地建高阁，命名为琅琊阁，这个叫会峰亭。西晋的琅琊阁早已不在，到了明朝又在这里建立了会峰亭，然后琅琊阁是可以登顶的，咱们一起上去看看滁州风光。琅琊阁一共7层，只让爬到4层，但是绝对够用了，在一楼风景就很好了。这个方向是西边，今天运气不错呀，看到了传说中的丁达尔效应。上一次看到这么漂亮的光学现象是在泸沽湖，滁州市区在东边，其他3个方向都是自然风光。咱们再看一下东边市区方向，今天天气绝美，心情大好，就是有点热，内裤都干湿了。南阿山逛完了，北门进来的，咱们从南门出去，南门都是公路啊，很轻松哎，上当了。千万不要从南门出来，还是从南天门返回比较好，同样都是2公里左右。北门有公交啊，南门啥都没有，荒山野岭。现在沿着这个观光步道向东走，还得走2-3公里，我太难了。终于到了静园公园，走了将近5公里了，已经对面就是市区了，看到高楼了，终于走出大山了。这条路还挺危险的，人行道都没有，这不是传说中的南京地铁吗？都搞到狼牙山来了，宁滁线南京到滁州的地铁。已经走了5公里了，天都走黑了，走到了丰乐大道，实在是走不动了，订了一个最近的宾馆，45块钱，去那个宾馆还得再走2公里，从南天门走到这里都走了6公里了，实在不行了，到这个桃园公交站坐个公交，就3站路，这3个车都可以，坐到山水家园就可以了。今天天气真好，夕阳好漂亮。这什么地方啊，长江商贸城，宾馆就在这个里面，找到了，车城宾馆就在前面。哎呀，老板这个库存搞得不太好啊，我订了45的都没了，又加了15，搞了个60的，这个房间就是60的，区别就是有厕所，太奢侈了，环境相当优美。哇塞，有空调吹了，快活。